写的里布杰鲁曼吉克，中文叫神奇唇色保护膜，就是防止口红脱色的 gel。 我个人也喜欢涂唇膏，它的使用方法：一、使用前先摇晃；二、挤出米粒般大小的分量；三、涂在口红上，不要涂太厚，薄薄的就行，然后挤出一点点就行吧，它是透明的，然后涂。这样吗？这个光泽感下面没有了，颜色不会变。三指，哎，真的耶，看，有看到吗？这边是上面没有涂那个的，然后噔噔，哎，几乎都没有掉色，这样子上面下面，哇，真的不会掉色的，好厉害哦。好，那我呢，口红真的不会掉色，不会。